哎，大家好，今天跟各位介绍这个八字，癸酉乙丑己酉庚午，这是一个女命哈，她是一个女命哈。那在她要问的是说啊，她什么时候可以脱单？她什么时候工作会比较好？那她问的其实都是什么感情跟工作？那女命的感情呢，跟工作其实都等同一个字，叫做官煞。所以我们要针对她的官煞来做一个分析。好，那我们来看这个八字来讲的话。哦，他日主是己土，所以呢，你看到、哦、他天干戊癸合，地支辰酉一合。这时候啊，我们来看哈、哦，他的本命，你有没有发现到他的本命本身啊、哦，就有这一边啊戊癸合，然后这边又一个乙庚合，所以他原本来讲，他的本命里面他就没有官。那无官的一个情况下的话，第一个我们要先判断官出现。会怎样？好，这时候我们就要看他的官出现，他的官是甲跟乙。那假如是甲出现，甲出现的时候，它会产生什么一个现象？甲出现来讲的话，它会把戊土克掉，哦，它会把戊土克掉，那。来讲的话，诶，在这一种情况下，嗯，他把戊土克掉，其实呢他是可以用啊，癸水会出来可以用，可是乙木呢他是直接就进来，他会变成是什么？日主受克，好、哦、日主受克，所以我们就会知道说，哦，原来他只能够用甲木，不能够用乙木。那再来第二个，我们要看他财的状况。好，在天干来讲，他的财是属水，所以呢他只要有水的时候，这时候官在出现的时候，哎，财生官倒还不错。可是呢在天干里面，因为他有水出现的时候，他财生官会克日主，所以说不管是壬水或癸水，这些都不好啊。那再来呢是印的状况，那官会去生印来生他。那我们来看他的印是什么？丙丁来讲其实基本上都可以用。好，那天干的部分我们已经处理完，我们就可以知道说，诶，他天干可以用甲丙丁这几年呢、啊，他都比较有机会啊。甲丙丁这几年都比较有机会。好，那我们来看呢，地支辰酉一合，火克金，无所谓啦，金不是他的什么东西，这财运比较弱而已哈。那在这种情况下，他也一样无官，所以说第一个我们先看地支的官出现，地支的官呢是什么？寅跟卯。哎，木生火啊、哦、，OK 嘛，木生火嘛，所以说地支这两个可以用。那再来呢，我们看财的状况。哦，亥，还有一个子。那我们就看哦，亥 ，OK， 亥可以用，子丑合没办法用。所以，哦，那我们再来看它的一个印，就是火的情况，无火。四火其实都可以，好，五火四火都可以，所以在这种情况下的话，我们就会知道说，哦，他天干啊，他只能够用甲丙丁，他的地支呢，寅卯亥午巳，好，就是在这个大运里面他可以用的，但是啊，地支不一定碰得到啦，哈，因为十二地支嘛，就只有十个可以用而已嘛，啊、哦，那我不知道他到底有没有碰到啦，啊，我也懒得去看了，啊，就是说。在这个运程里面就有这几年它是可以的，哦，那天干是这几年是 OK 的，所以这样子来分析就会知道说，哦，它的一个八字来说它的官运什么时候会是比较好的，哦，那当然这个是整年度的，官出现是整年度的，那财跟印呢它是月份而已，哦，它已经先准备好，然后再等那个月跑出来，
看看有没有用啊、哦。所以各位，这个是比较长的时间，这两个都是月份啊、哦，这两个都是月份。但是呢，表示什么？原本就已经怎样？因为他只要是要问交男朋友的话，那都有机会。但是他只要要问结婚的话，结婚那当然这个时间长比较有机会。那这一种的通常是什么？就是说他已经交往了，然后在等什么时候结婚哦。当然结婚不太可能就是整年都结婚嘛，哦，所以他就是在等时间结婚。只要是这一种是问结婚，就是在等时间结婚的。那只要问交男朋友的，哦，这几个都是可以交的，就是时间，因为交男朋友很快嘛，一个月也我就可以认识啊，对不对？好，所以说不，各位要区分清楚哈，哦，这个是已经有交男朋友了，要问结婚，好，哦，月份嘛，那一个月结婚，好，哦，那这个的话是整年度，哈，哦，啊看，哦，整年度它比较时间比较长，这个都是在看月份的，好，哦，所以说各位，这个就是他的一个在戊辰大运的时候。他的一个官，哦，他的官，各位你就会看到哦，是不是有甲有木，对不对？一个水哦，火都可以用，哦，火都可以用。可是你会发现到，哎，奇怪，怎么会这样呢？哎，他不是身强吗？土啊，然后大运又都是他的忌神，可是你看。你看他的是不是一定要跟着他哦？身强要任财官，哎，这个都是印啊，哦，所以说各位你会发现到，有的时候你用身强身弱的时候，你根本就不知道他为什么会这样哦，他根本就不知道为什么这样。那你用一个五行深刻的一个状况去看的时候，你会比较清楚啊，而且也比较不会被身强身弱这种固定的一个套路绑死哦，你不会被固定的套路绑死。你不管怎么讲，你都很难讲得通啊！哦，你说他特殊格局也好，特殊格局是整个相反过来，他就不是要用那个啊，任财任官呐，啊。可是他这边又有一个官呐，啊，对不对？所以啊，你怎么讲都很难讲，哦，你怎么讲都会很难讲，哦，因为他毕竟就有两组完全相反的印官，他是两组完全相反的一个特质。哦，身弱要用比印嘛，身强可以任财官煞那个食伤嘛，你看是不是两组完全相反过来？所以你看他这边也可以用，这边也可以用，所以你很难讲，哦，你非常难去讲，嗯。所以各位，这个就是在八字里面为什么会用身强身弱或格局的一个方式会时对时不对的一个原因所在。好，哦，那今天我就以这个案例跟各位去解释，所以说他。还只是单单只问一个叫官运而已，那只要再问财运，那更不一样，那完全可能啊，两个会打架，哦，两个会打架，所以各位就知道说，其实用神本来就很混乱的一个状况，而是你要根据你要问的那个问题去抓，哦，根据你要问的问题去抓，所以用神很多，财官比时印皆有他。自己的用神，并不是这个八字有什么固定的用神，哦，不是完全不一样，哦，因为运势，你的官运跟财运一定会扯在一起吗？不会啊，你中乐透跟你的工作运有什么关系？没有嘛，对不对？哦，你工作运好跟你的兄弟姐妹会有关系吗？也不一定嘛，对不对？哎，你。你突然啊，哦，你的有部署，哦，你升了长官，你有部署跟你的财运有关系吗？也不一定嘛，因为各自有各自的专属用神，不能够全部扯在一起。他跟我讲说，啊，老师啊，怎么可能没有工作财运会好，嗯，因为他把工作跟薪水挂在一起。那有的不是这样啊，有的是怎样，他没有工作他反而有女朋友啊，对不对？财运它就是它的什么女感情啊，官运是它的工作，所以说有很多东西不要扯在一起哈。那今天呢就跟各位分享到这边，大家下次有缘再见，拜拜。